市长代理之后，我们接下来遇到的就是台南市市长的选举嘛，在这一部分是我们大概会以什么样的角色来面对？是，我想选举的部分其实我是政治的门外汉的啊。那不过我想我们只要把市政做好，那么让市民能够安居乐业啊，该推动的这些重要的建设能够持续的来进行。我想这个就是我们最重要的工作啊。那么这样的话，我想也是最好的一个补选。会不会带你的压力啊？我想我们会秉持只要是市民所需要的，不分党派就要来执行啊，那维持行政的中立，那把市政做好，我们认为这样就是最好的补选。那接下来我们在市政推动上面大概有什么样的计划，什么样会比较优先处理？是，我想非常感谢市长的信任跟托付，那我们会在市长所规划的市政蓝图来持续的推动，包括像新十大旗舰我们很多还在进行中的这个建设跟工程，那像铁路地下化，还有我们希望也持续推动铁路立体化延伸到永康新市那另外在这次配合行政院的这个前瞻计划，台南市也申请了相当多的这个计划，包括交通的建设、治水水环境的改善，那么产业园区的推动我想这些都是我们未来要努力的目标。我们希望除了重大建设以外，也营造台南市民一个安居乐业的一个环境。